镜头转回到新北市某间高中附设的国中部，25号发生了国三生割颈案。少年法庭是审理之后，依照了杀人未遂罪，裁定行凶的男学生收容，另外呢，教唆的女学生则是责负监护人。而被害学生的家属也在网络上发文表示，教唆呢是最不能够容忍的。更痛心的是，被害男学生清醒之后，可能成为植物人。新北市的校园割颈案震惊社会，国三男同学带着弹簧刀到校刺伤被害人，酿命危。警方侦办后经少年法庭受理，结果出炉，犯案的国三男同学依杀人未遂裁定收容，女同学则涉嫌教唆责负监护人。但事发过后仍引起不少家长担忧，校园安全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最早之前不是没收手机，然后检查学生书包一些的防御的措施，学生家长都人心惶惶，因为行凶男同学不久前才刚从少年管护所出来。对此，被害家属也在网络上发声，表示不敢相信外甥好好的上学却发生这种事。被害学生家属也透露，这名行凶的男同学跟女学生都是校内头痛人物，并表示教唆的人最可恶。而提到被害学生的伤势，医生说缺氧太久了，装了叶克膜，未来也等于植物人。最后家属悲痛地说，我们已经做好准备。还有网友在网络论坛上透露，自己在补习班任教，他的学生中有人和被害男同学同班，目睹事发过程受到很大惊吓，事后不停哭泣，家人放学赶紧带去收惊，心疼这恐怕成为一辈子阴影。针对目睹受伤事件的孩子，可能在这段时间可能会出现生气、害怕，这时候可以同理孩子的感受，然后给予足够的时间跟空间。本来应该是安全的校园，如今却发生持刀割颈事件，这样的校园治安叫家长怎能安心？记者王翔、班本王子佳新北报道。